我这边要开打了，要吗？要帮你？应该是不用，我试试看。应该是可以过。OK， 好，拜拜。打红了，刚刚那个继续续打。哦，这两个先。哦，你已经2个在 K 啦。他两个。你的语气有一点轻蔑啊。K 了。你已经在 K 了。对 K 了。我试试看吧。是 OK 啦，没问题啦。可以的，绝对可以。那你是也要自己 K 啊？我你结巴。他一个人单挑就可以啊。是哦。我自己打很久了，刚刚在黄姐自己打。哇，这么看不起我？没有啦，我先打5红。这一只热风你红的啊？我先打5红。啊，我也要进去打。你要打红的？我就打红的而已啊。刚刚那一轮再继续打。你还有脏要打吗？我还有蓝的。蓝的。我还有蓝。有一点痛。热风哦。对啊。重点这个主战开始。像网络这一只不给力。但是你要开个门。对，不早讲。开不起来，开2次。行啊，先进啊。怎么这个是绿的？啊，不是石头。我觉得网络有点怪怪的，就是我的那个蓄能明明满了又退回来，满了又退回来，有溢出的那种感觉哦。怪的。果然是门窗的问题。如果我这个是抗辐射的，什么抗辐射？怪我门窗的问题，对不对？要一开门，刚开2个开始。那我是不是也要开门？开门，你开门，来我帮你开。我觉得凶多吉少，还没黄哎。可以啦，有啦，这样子会过了。我后面是那个盖欧卡，我是岩石系的，应该可以啦。6多，差不多还有10来秒就可以。但我觉得一开始网络有点快，对，输出很快啊。练咒，你还没进去，还要念咒语。那个宝马来试一下。对，刚刚那个弹讯有跳出来。啊！冲那个例子。不用你在，我放心。还在那边移盘子，你要不要把椅背缩到很后面去？刚都跟我玩了20秒，我是很放心。对，那个真的很，我觉得那一场真的是打不过。我跟你讲，我后面拼死命在按。你知道这间店是开什么店吗？这间店，你会胸口碎大石。国生，哎，我给你跑啊！几只啊？2只就会过。还有啊，2只就可以打了。三级老者。哎，火焰鸟。哎。火焰鸟啊，3只啊，你们那边有就打啊。我这边有。哎，啊，爸爸嘞？爸爸有啊。啊，弟弟有1只。哦，弟弟有1只哦，那 OK。2只可以过啊。也比Winnie姐的那个账号还强哎。对。
很久没玩了。帮我退2只出来帮他们。你免提啊，你提。我过了，过了。我过了。啊，今天放假啊，你们要去哪里？ 2273好像。那跟他学多困吧嘞。 3颗糖果。他们要不要玩？你要玩吗？要我退3只等下打。你要打吗？那你退3只，其他的交给我就好了。